今天影片是献给在地球流浪的所有星际种子，其中可能有你。我知道在这个地球生活是一件很艰难的课题，辛苦你们了。来到地球轮回的外星人大约有7000万人，来到地球成为光之工作者，但是仅有1000万人觉醒，1000万人中又仅有144000人为主力军。而20几年前开始，已经有更多外星灵魂孩子投身下来到地球了。虽然光之工作者的7000万人数字看似庞大，但与地球80亿人口的数字相比，这些人仍然是相对少数。台湾飞碟学会创始会长吕应中，据说也是外星灵魂投身来的。他说，过动儿有些可能是外星人投胎的。大家好，我是茉莉芬芳。外星人来过地球吗？有人问。创下在月球漫步最久纪录的美国太空人米切尔最近宣称，外星人曾经多次造访地球，您如何看这件事情呢？吕应中回答，这是真的。外星人当然要找有影响力的人，例如艾森豪、甘乃迪、卡特等美国总统，他们都跟外星人接触过，只是大家不清楚他们谈了什么。国父孙文也看过飞碟，台湾在李登辉1996年选总统那阵子，也有不少飞碟目击事件。有些外星高级灵魂是来反转地球人思维的。事实上，现在很多人是由外星人灵魂投胎转世而来，西方社会把这群新人种称为 Indigo Child 的电缆小孩。这些电缆人的灵性和思维高于地球人，很聪明，不服权威，直觉高，感应力强，有的甚至还能预测未来或看穿别人的心思，只是他们束缚在小小的地球人身体内，很难适应，所以行为怪异，常被医生误判为过动症、自闭症或注意力不集中。20几年前，这种儿童在世界各地曾经大量增加。问，外星人为何投胎来地球呢？答，反转地球人的传统思维，引导大家迈向更高的宇宙思维。2012年是地球大转变的关键，太阳系从1997年起已经逐渐进入银河光子带，地球随之调整自己的能量频率，所以气候越来越热，水灾、海啸、地震等天灾变多，许多物种必然灭绝，人类也可能只残留一些。电缆小孩的特质就是为了适应2012年之后的世界，他们在传达讯息给大人，父母不应该责骂打压他们，而应该努力了解他们的讯息。很多医生给过动儿吃药，让他们昏昏的，这等于消灭了他们的特殊能力。我辅导过一些电缆小孩，有个孩子自闭又过动，每一刻安静，上小学了还不太会讲话，到磁场不好的地方就哭，他妈妈养了他之后，这小孩的感应力也变强了，有时热心跟人家讲很多，他就会骂他妈妈多嘴，像在警告他，会误导对方。我直觉他的灵很高，就教导这位妈妈用念力跟孩子的灵沟通，说，我知道你来到地球很辛苦，想传达很多讯息给我们，但没办法，你既然来了，总要稍微学习地球人的习惯吧。结果他听得懂哦，真的暂时安静下来了。电缆小孩适应力强。问，电缆小孩何时开始存在地球呢？答，这很难讲，但过去20几年来特别多，有几个同龄人说，我也是外星人投胎的。我从小好奇叛逆，一生都在传播新观念，46年前就出版台湾第一本飞碟书籍，当时被很多科学家骂死了，但10年后某些骂我的物理教授都向我要飞碟书籍去看。问，你曾经试着寻找前世外星同伴吗？
答：没有耶，我看过两次飞碟，也没太大感觉，我更重视飞碟带来的讯息。圣经说现在是末日，佛经也说现在是末法时期，这种巧合一定有意义。地球即将热6000年，必须清洗不适合未来的人。每次天灾死几十万人，我都觉得很正常。问：你是说节能减碳没有用？答：这也没错，但总要解决问题。可是我们只能做好分内工作，其他的只能顺其自然。2008年是业力兑现年，对某些人而言是梦想幻灭的末日，但对另一批人而言却是新时代的开始。那谁能存活下来呢？就是电缆小孩，即能够省思内在、提升灵性的人。问：如果你也被清洗了呢？答：没关系啊，就进入下个生命阶段而已。但我这么前瞻的人应该不会被清洗，一味追求物质进步、思想顽固的人才会被清洗掉。在台湾已经有许多地球人的躯体装的是外星人的灵魂，你相信吗？国内飞碟研究权威吕应中教授就自曝，他就是民国37年投胎到地球来的外星灵魂。外星人博物馆馆长杨慧君说，外星人包括灵光、物种和光束三种形式，他们的灵光会借助人类的肉体修炼，也会选择进入各类外星人物种的躯壳修炼。外星人的智慧远高过地球人千倍，有888种物种散居于不同的太空界。杨慧君说，外星人的科技能力足以把外星物种的特点与地球人做结合，复制人的真实版将不断上演。当地球缺乏智者、缺乏艺术家或聪明人太多的时候，将会复制出智者、艺术家或笨蛋来均衡一下。希特勒、拿破仑、张大千、毕卡索等人应该都是外星灵魂来投胎的。吕应中提到，确实有很多地球人是外星灵魂投胎的，但有些高等、有些低等，甚至有的是动物灵。低等或动物灵投身来的，可能造成社会上溺杀父母、怪诞等事情重生。更可怕的是，也有一些低等的外星人投胎的目的就是要毁灭地球的。他们先让地球社会混乱，战争不断，政客乱搞，至于医疗、教育、宗教风暴等，其实也都是外星人传来的讯息。吕应中认为，高等外星人已经进化到灵光的境界，地球人则要到下一个阶段的进化，才是迈向灵光。如同阿凡达电影最后遣返地球人时说，只有心灵高的人可以留下来一样，很多地球人的灵魂会被收回去，也就是在地球死亡，然后回到宇宙其他空间。下面是电缆人或者电缆儿童的十个特征。第一，他们天生有着王族气息，而且常现出优雅贵气的质感。第二，他们有那种这是我应在、应出现的地方的感觉，而且看到其他人不是那样想的时候觉得很奇怪。第三，自我价值不是问题，他们常告诉父母他们是谁。第四，他们不喜欢做特定知识的事情，例如依序排队对他们来说就是一件困难。第五，他们对于形式僵化、不需要创意的事情感到不习惯。第六，不管在家中或在学校，他们通常能够找到较佳简易的做事方法，这使他们被认为是秩序的破坏者。第七，他们通常性格内向，虽然外表看起来热情，感觉世界上没人能够了解他们。第八，他们对于自己的需要从不吝啬，也尽量去满足别人的需要，解决他人的问题不遗余力。第九，他们普遍灵觉能力很强，能够将大人的把戏一眼看穿。第十，
当他们的特殊的良知良能没被好好启蒙时，容易沉迷于毒瘾等不良嗜好。